《诉衷情》，宋·陆游。青山出入九重城，结友尽豪英。蜡封夜半传檄，持其欲幽病。时一师至南城，鬓丝生。平章风月，弹压江山，别是功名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当初我作为低级官吏进入京城，结识的朋友都是英雄豪杰，起草重要文书，用蜡封固起来，并连夜传送，骑着马奔驰传告中原人们。时机容易失去，壮志难酬，两鬓已生白发，只好写文章品评风月，指点山川，建立另外一种功名。